早上好，小黄，今天赚的怎么样？有没有好一点啊？因为小家伙现在腿脚还不是很方便啊，所以我现在还要带他下去拉个粑粑，撒个尿，然后等一下就开饭了。小黄确实挺可怜的，现在连路都走不了了啊！看见我也感觉不到很兴奋的样子了。上厕所非常的不方便啊，还要连笼子和他一起拉下去，因为他出笼子特别的疼，知道吧？所以没办法。哥们现在已经成了小黄的全程陪护员了啊，吃饭、拉屎、拉尿都要我来搞了。出来吧，小黄。看来医生开的这个药效果还是挺好的啊，看到没有？看来还是挺疼的啊，这一出笼子还没来得及上厕所，就躺在这里先歇会儿了。确实还是挺痛的啊，他歇了好大一会儿，然后现在才开始上厕所。又不行了，撒了一泡尿，走两步又歇一下了，伤口撕裂啊，确实挺疼的。哎，他搞一下歇会儿，搞一下歇会儿。这刚刚上完大号，又没力气了啊，让他进笼子也没那个力气了，又趴在这里，又歇了好久。没办法，只能这样轻轻的把他提进去了啊。哎，抬死我了，这小家伙还挺重的啊。回家。我的天哪！人家医院做陪护，一个月工资有大几千呢，知道吧？啊，我现在跟你混，你又不给我开工资，我感觉挺不划算的啊，小黄啊，是不是啊？还得伺候你吃喝拉撒。他那个状态比之前好了一点，表情看着没那么痛苦了。这是今天小家伙的中饭啊，两个鸡蛋黄，三根火腿肠。然后一盒狗粮，吃饭之前我还得先偷偷把这个药塞在火腿肠里面，让它先吃掉啊。这种药还挺贵的，一板是125块钱呢，医生一共开了两板。看看塞成这样就 OK 了。嗯，嘿，真棒，搞定，再来一个。嗯，先吃火腿肠啊，然后再吃狗粮。再来一个。他吃饭啊，喝水啊，拉屎拉尿都非常的正常，证明他没什么大问题，知道吧？吃狗粮了啊。来，正常啊，还挺聪明的啊，知道先吃蛋黄还是小羊，看到没？他腿还是不能收力啊，吃东西都是趴着的，站不起来。靠近一点，哎，真棒！这个水杯里面也是消炎药啊，是医生开的冲剂啊，挺乖那个小家伙，看看食欲多好。幸好没什么大问题，这要是有大问题，真的挺麻烦的。等一下，等他吃完喝完了之后，最艰难的一步就来了，就是擦这个药膏啊。这个药膏也挺贵的，一盒的话是150块钱。每次我帮他涂抹这个药膏的时候。怕的知道吧？因为这小家伙太疼了，总是叫得很大声，搞得哥们都是战战兢兢的。小黄也是非常的聪明，知道吧？他知道每次上厕所不是很方便，所以每次吃饭他吃的不多，喝的也不多，知道吧？小黄已经差不多了，他知道我要给他上药了，现在又开始发抖了。我每次一抬腿他就叫得很厉害，知道吗？我都很怕。上药之前必须先把他给装了。因为我怕他突然插我一口，那就很麻烦了。就是我手上这个药膏，这个颜色的。先让他闻一下，看看他在不会有什么样的反应。你不要动啊！哎，千万不要叫啊，老大！啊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你也紧张是不是？我去！不要叫啊！来来来，闻一下，闻一下，闻一下。每次给他上药，我都好怕，真的好怕。OK， 再来，再来，再来。不要叫啊 ！OK， 我轻一点，我轻一点。我的天！医生说上药之前要先帮他把这个伤口先擦一下，擦完了之后再跟他涂抹那个药膏。看来确实是好了一些，他那个伤口愈合的挺快的，就没有流血了。搞定，搞定，搞定。这次服药还很乖啊，没事啊，呵呵，你紧张我也紧张，知道吧？现在吃也吃了，可以喝了，药也上了啊，
就好好休息好吧。我相信你再过个10年8个月应该就能全部恢复了。